沈医师，我的鼻涕是黄的，我是要挂掉的。黄色不会挂了，鼻涕除了要分它的颜色以外，质地也是很重要。哦，那像什么颜色的痰是正常的？有痰都不正常，但痰有些是从气管出来的。我很喜欢咳那种很浓的痰，超爽。对，很舒服。对，就是说已经比较疾病的尾声了啦。刚开始一般都没有痰，后续痰越来越多，然后有黄痰、浓痰、淡痰。所以医生最喜欢问有没有痰。可是我平常没事就会咳痰。那个是慢性发炎，有时候是胃酸逆流。我就帮他做内视镜检查，大概是这样子，内视镜，然后可以动，不用，可以动。可以看你的青春痘不用这个不用。所以像这种慢性咽喉炎，要先找到症状，然后饮食控制好。我们有个胃教单很多。那还有小卡哦。你怎么印那么多啊？不要吃宵夜，巧克力也是。你这样我要怎么活下来？我们还有其他食物，那这样就送给你啊，好，给我们。好自为之啊。